下坡，下坡，哎，下坡，上坡，很快、欸。这边可以看到那边的海了，你看，还有桥哎、欸，真是。没有暖气的地方，你看，我脚流汗，你看，脚流汗，你看，哇，要死，都没冷气，打开车窗。30度，出发了。很多大货多车子都是货柜物啊，货柜车、大货车。啊，停地下室啦，正中间刚好。Go， 站哦。这边服务台在一个环境的二队了。服务台这里啊 ，OK， Go 这里，车的，第一行下接驳车了啊，是有，第一行下。每五分钟一班呢，行哦。小小的，一节而已啊，两节。小小一节，两节而已，没什么人。到啦，这里，出门。喂，大地上下了。我们停，不是我们是停另外一边吧？那一边那一边，哎，是这边吧？忘不晓得忘记了，因为那边也有。我们熟路了。看到了吗 ？Go！ 哇，什么？史努比的。哎，就是要做这个，他才跑桃园。这是小米的，这跟团的了，你看、哦、我们好久没跟团了呢。哎、欸，稍微没跟团过哎，现在跟团看看。VR 接驳的，啊，坐公车的嘞，好久没坐车子那个了。出口，我们出口几？出口一。啊啊，没有了，那应该在这边啦。坐公车的。哦，
这么先走光了、啊，走光光了、啊。我们这边最后了，在哪里？坐公车啊。Hello, business. Hello. Status.哇，好大一台。耶、yeah。不知道坐到哪边去了。咦，在哪里？我们要坐到哪一边呢？啊，那一台那一边的那一台，嗯，33啊，那边有一台，33应该那边那一台啦，那边要进那边一台，应该是要绕过去的，在外面。文字可以啊，哇，能记得帮我留在手上给主人查验哦。来得及拍吗？不用了啊，上去吧。有人打给你耶。对啊，啊，塞车了，有吗？这是窄体还是宽体的？这是窄体，只有一条走道的。哦，其实我们不是说广体的吗？平常会是广体，但今天可能就比较稍微少。哦，是哦。好。坐窄体。小狗不服，不要我们上不了一层。在楼梯后面40行步，用刀放狗的行上底部。他是后面不停，用刀指着那边在行。他后面两个了。第三名呢？当一号班机对台北空港，我是飞机的飞行
有啊，我们隔壁也是啊，一直吹了起吹了起。对啊，快下飞机还在吃那个嘞，德国那个韩国，先出关吧，出关再那个吧，再拿行李吧。对啊，没错啊，先出关这边写啊，先来空白的，总共17个行李，行李盘，太大了吧。心理询问处。接机大堂哦，飞机的。宝宝修，他做什么呢？八达通这个服务中心这里买了之后，我们会坐巴士，他叫我们坐巴士比较快。嗯 ，Go， 坐这里，酒店巴士 ，Go， 这里 ，AA1 这里是36块，34.6块，8到30分钟一般。哦 ，AA1 好，哦这边有交通。巴士的，还有机场的，到时候有哦。好，哇，很大，这边吗？老婆，你看到哈？有些巴士的哈。对，没错啊，那个对了。这里有二维码，看一下。哎，扫一下喽。这个住址 ，A21 在哪里？在右边呢，你看他们看左边。Oh、my God， 色的哦， oh， 是哦。哦，双层的呢，市中心这里吗？哎，左蹲。哦，是哦。
里？男女？英文中小学。哦。不用刷卡了。哦。先刷谁？哎，好了、欸。哦。到达目的地。怎样？快了。哦，这台 A 二一。好。相片看不到是什么东西、哦、我吃这个后切慢煮牛扒配菜高脂怀旧扒饭好、哦、茶港茶也当冻柠茶里面有柠檬吗、欸、有耶、欸、有柠檬哎、欸、有哎、欸、这什么哇，看看看，淡淡的，哇，很大哎，哇，这个很丰盛，不错，再来希尔斯好了，牛排，这是什么？三色什么龙眼蛋哦，嘿嘿，这什么东西？对，好，沙啊，上看，谢谢。沙爹肠粉包和肠粉沙爹口味吧哦哇这也会饱啊都是那个哎啊这是洋葱哎一整颗的肠粉包面的对啊这一边是牛肉对不对啊这边是鸡啊中间是什么肉糊糊的看不出什么肉，中间是蛋包饭，中间是饭而已哦，那样没关系哦。我刚好吃的不错吃，鸡肉这个有烤过啊什么的，这个跟我们也不太一样。这个是蒜蓉，他说酱料有黑胡椒跟那个蒜蓉，这蒜蓉不一样的，还有一个是那个茄汁啊，对啊，但这也不太一样。欸、很赶有没有？听到声音很赶。对，什么拍街车啊？澳门，对。啊，那里有啦，机场快线站有没有那个啦？可能比较快一点。就他们捷运啊，那个。哎，好小，好可爱。这没有了，这是坐电梯的吧？哎呀，全部都老人家，你们看到？你看我们要坐电梯吗？大塔应该是坐公车的吧？大塔，哦，下面凉快多了，上面热死了。从哪边？从这里吗？来，让下车。我现在蹲，我们在金钟哦。OK， good， 往尖沙咀、金钟对，香港大学那边对。巴拿松，为什么不行？
请入闸。哦，可以了。哦，承包真好，交给承包就好了。我们到啊，我们两站而已嘞。好、哦，那、啊、这是 Jordan 呢 ？Michael Jordan 吗？他们就会在这拍啊。是吗？哪里？是啊、哦。这样子拍。还没到。拍我，拍照。拍你啊、哦？拍你干嘛？拍很好。金沙嘴。金沙嘴，下一个啊。金钟，下一个金钟。一闪一闪的，你看，它分方向，你看，嗯，到金钟，还有四站，走，那四个点点，设点就是有四个站，啊，四条线里面一二三，蓝色、绿色，啊，深蓝色跟红色四个站，那是会诊的意思。就是这边坐到这边之后，再转车，再坐这边，这样转会比较快。那干脆就直接坐巴士回去就好了。直达，他这样。哦，他也可以这样坐过来到这边之后，再回过来到这边，他们丽景这个也可以。他说这个跟这一个都可以，那麻烦他直接叫我们坐公车了。嗯。我接个出口而已啊，没有很多出口，就一个出口而已。走了。好 ，B。森林缆车对啊，站。Google Map 要写哪里？这要写啊？看 Google Map 就好了。哦，是有。哦，是 ，Go。他们在研究那个，研究 Seven 的四的东西，三明治的，三文治，好带一份。按那30块。他们在看这个。按那23块，按23块有100块，哦，哦 ，OK， 这 seven， 比较三明治，那、啊、泡面呢？还好，12块，46块，乘以四，48块，一个48块，哦，他们都繁体字，你看。都繁体字哎，哇、哦，这个，哎、欸，只有我们跟台湾都繁体而已。麦当劳到。是这个，这个。啊，不这样走就好了。麦当劳到。那个 B 下啊 ，B 这里吗？哎 ，OK 啊。香港公园，山地缆车，那就在哪里呢 ？Olympic Square。哦，看到了，山地缆车，啊，你不用排队。山顶缆车，哇，不够宽的呀！香港什么都有，都是建筑物。哦，这个第八十这个哦，什么来了？车来了。哦，我在这死了这个。八达通，还可以，机车，哦耶，两排啊，右边那一排好了，
都睡了，睡翻了。啊，这个。什么太平缆车啊？太平山。太平山缆车，它也山地缆车啊，那。这个我要再看什么啊，是不是在这里步道的那个是吗？啊，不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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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里就看到那边去了呢，从这边过来应该是那一条吧，走过去看看这一栋太平山餐厅的这一边，那个看一下，看夜景。啊，对啊，这里啦，卢吉道 ，The Peak Tower， 这里啦，这个，这是这里啦，这里 Go。啊，那现在怎么样？先喝两个。这边更广，这边可以看到那边的海了，你看，还有桥哎。
真是厉害。今天晚上夜景更漂亮。测试一下那个 barbecue 的外套，哦，81耶，没有，好，开始。barbecue 的速度快很多。晚上呢很多了，你看哈，晚上很多人啊 ，Go， 来去。
哇，好多人排队啊，还要下山，三点的就要下山，哇，哇，哇，这是要下山的，都是人。我是问他说坐 taxi 多少？坐这个11.8块到中环车站。哇，是小巴、啊，我也是大巴哎、欸，是双层的说。应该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这边是计程车的，你看，的士。龙华月饼，山顶广场，那边站很多人呢，你看那边快没了。哦，对，那太厉害了吧？哎呀 ，The Pick， 小台的，很少看到小台，就我们现在坐小台的。这么多小台，多大台？就这台小台。5000元入狱3个月，你看到？陈冠友又绑起来，啊，没有，其他的都没有绑。下车直接到了嘞，这里啊，快啊，耶、yeah, ，省钱 ，Go， 10.1，这要推哦 ，Go， B， 走，饭店的手机，